那我想另外哈，我想要请教一下我们惩罚处哈，处长，我想屏东市民最近比较关心呢，就是我们台铁屏东车站的改建的工程，包括铁路高架，包括我们2个路桥陆续的要拆除这对我们屏东市的发展不管是市容不管是交通方面都有一些很巨大的变化那我想请教一下处长这2个路桥平常行驶的车辆的数量大概是有多少？请处长答复。好，谢谢主席谢谢邱议员对这个铁路高架相关问题的关心那目前根据之前的资料，和平路桥跟复兴路桥大概每一天的车流量大概都有1-2万部的量，每一天通行的部分。那现在配合拆除工程，那所受影响的车辆，也就是大概这个数量。大概就是这个数量。不过因为它有需要做这个疏导分流的关系所以也会影响到原来其他这些替代道路上面原来使用这些道路的这个车辆的就是它会变得比较拥挤。那现在车辆替代道路的分流的疏导这一部分宣导方面我们现在做的怎么样？这个在以和平路桥为例因为它从5月1号开始就围起来了。那么在之前县府跟这个铁改局这一边其实都有在进行整个在包括在报章杂志上面，还有实际上做说明会把这个讯息揭露出来给屏东市的市民。大致上对于用路人大概就是这样子的责业。对，这个部分是铁改局做的。我觉得这样子做清楚吗？除了这个择业之外，这是给当地人看的。对，给我们屏东本地人看。那如果是外地来的，你觉得我会看得清楚？外地来的部分可能会比较清楚，不过我们也是有。那现场会不会有告示标志来引导用路人怎么样做改道？有这个在一些重要路口上面都有做这个指示牌，那么指示用路人应该在那个点的时候，应该是要往哪一个方向走哪一条路。如果是要往高雄的方向，或者是往屏东市的方向，这个指引上面只有单一的一个，就是单一的选择嘛。比方说，只有南向要利用哪一段，北向要利用哪一段这样。不是，它是看你到哪一个路口，那就指引到哪一条路。那我们看到的每一个指引牌它的里面的指引到哪一条路是不太一样的。那也希望透过这样子的方式达到分流的目的，不要通通挤在一起。那这样子的替代道路的整个道路容量，觉得办法去符合我们这样子的这一段施工期间的改道的这些交通的流量？目前看起来是大概是早上上班的时间还有下班的时间会比较拥挤。那这个部分也一方面是因为平交道的关系。火车过来的时候会等比较长的时间，所以这个部分会比较拥挤一点。处长有没有什么替代路线是您比较建议的，或者是说，我简单来讲，就是说，这替代路线大概影响的车流的时间大概有多少？那你比较建议我们的用路人是要走哪一个方向，走哪一个路线是比较好的？这个部分应该看你的目的地，还有从哪里开始走那这个部分其实我们还是建议依照这个我们现在有经过大安汇报通过的这个替代道路的方式，也就是在择业里面，还有在报章杂志上面看得到的那个替代的路线来行走。我想这个当初都已经有经过充分的评估。那大型车辆有禁止进入这些替代道路吗？还是说他们有一个分流的机制？大型道路的部分，原本在市区里面哪一些道路不可以走，就已经有过限制了。那所以在这个部分里面，所以现场并没有特别做这样子的，对，并没有特别对这个部分做
去做另外的限制。那如果大型车辆也进入到这些区域，没有一些现场的指挥人员来做管制，特别是在早晚的时候，大概警察局这边还是都会有警员在现场做疏导的动作。这样，这个整个路桥拆除施工的期间呢，对于我们屏东市整个交通状况来讲，是影响非常大的。那我也希望说，我们惩罚处这边可以这一段期间呢，希望可以好好的来配合整个施工单位在做交通维持方面，可以尽量疏导，让我们整个交通不至于有太多的影响。因为事实上，整个交通在配合过去用路人的用路习惯呢，我想在替代道路的选择方面，可能大家都会有一些困扰，因为整个有一个路线上面的改变。那我想希望说我们惩罚处这边可以尽量的来协助让整个交通不至于有太多的影响。那谢谢处长。我想另外我想要请教一下公务处处长，其实在我刚上任议员的时候，我发现我们屏东道路挖掘的情况相当的混乱所以当时我也提出说，希望我们县府来提出我们自己的道路挖掘管理办法，那也促成了98年，我们终于把道路管理自治条例公布这我想谢处长当时还是公务处长的时候相当清楚。那我们也很高兴，我们自己屏东县有自己的道路管理自治条例但是事实上，当我在跟选民宣传说我们有自己这样子的一个道路挖掘管理条例的时候，很多的选民给我的反应是，好像有跟没有差很多延长3分钟。像有跟没有差很多了。但是私底下我来了解一下状况，就是说这些道路的挖掘的情况在这个整个自治条例规范公布之后，其实是乡镇市公所大家各行其事并没有一个完整的规划，所以这个自治条例虽然在那边但是到底要不要遵守，其实是各乡镇公所自己各行其事，是不是有这样的状况，处长？请处长答复。谢谢大家主席，感谢这个邱议员对，所以等于是减少很多人力啦。所以我们现在不管是道路挖掘系统，还有道路桥梁管理系统，我们都会做一个整合。那包括以后我们道路设施，今年要办理的道路设施的调查，我们会把这整个系统都会让这个民众来浏览来。那个管理系统在去年终于完成整合上线使用。对。那未来就是说，只要是道路挖掘方面的问题，都会做一个整合，不会A 单位挖完 ，B 单位又来挖 ，B 单位挖完又 C 单位来挖这样子。我想这个应该是我们会做一个整体的掌控我们现在屏东县的县道乡道这部分应该我们都会朝向这个目标来办理。我刚刚看到我们工作报告上面有提到这个管理系统上线以后，我们有一个开罚的机制就是说新设道路3年以内不能开挖。对，这个本来就是有这个管理的规定，加封2年，然后道路新辟的3年，绝对不能再挖。会执行吗？会确实的去落实这样。我想我们会都在有没有特别的情况？因为其实说真的啦，我私底下有问过一些执行的人员是讲有特别的状况嘛是当挖完的到底要多特别，还是说多不特别也可以挖？其实跟议员报告如果是国家重大的建设，或是民生所需要必须办理的案件我们会特准这个是有但书的啦。处长，我想这个道路开挖造成我们路面整个路面的状况非常的平所以我希望说这个机制，我希望能确实的落实让大家感觉得到，真的这个条例施行以后，我们的道路
时间到哈，处长请坐。谢谢。